家店吃1斤小龙虾都不到10块钱，真不真啊？小龙虾都是一箩筐下的，全家老小齐齐入味，还油焖一些壮虾，蒜蓉一些盐汁美虾，好馋人呢，但好吃啊！广东吃这种大排档呢，很容易迷失自己的。小龙虾的好吃是玄学，普通又自信的风味，让人对这个世界发出质问：小龙虾算龙虾吗？这不到10块1斤的小龙虾，能再来一份吗？不行，扛不住。而且这个小龙虾，非常入味啊！哇，我辣哭了！大哭了，冰淇淋免费吃。在这个大排档呢，像这种高压锅生蚝、东北烤串，还有这种香喷喷的毛，我是点很多的，因为我带了蹭饭的朋友啊。然后吃饱喝足之后，还能再点亲亲情歌，快点等你请客的朋友吧。广东人吃饭的习惯和别省的都不同啊。首先呢，就是龙碗呢，也就是洗餐具，每年被广东人洗过的餐具，从法国呢能排到这珠江口啊，没错，跟张雨绮排的那个纵队是一样长的。然后碗碟的用处呢都是不一样的。如果看那个小伙子吃菜，往这个碟子里面吐骨头，不要惊讶，他就是广东人，因为这个碟呢我们叫骨碟。另外呢，在广东呢，没有叶子的青菜呢，我们都不能叫青菜。但带菜字的东西呢，又不一定是蔬菜哦。比如说住家菜啊，指的就是家教良好的女生，真的是博大精深。但要快速分辨广东人呢，只要对这句暗号就行了。张贼未必就係福系豬。